你要多多照顾威鲁啊。希望你多才多艺啊。嗯。有没有妈妈？有没有？没有，我希望她好好珍惜我女儿。好。要幸福美满。哎呀，就是谢谢你们，让我真的就是一路没有就是后顾之忧，可以去做自己想做的事。然后我知道你们都很疼我，然后真的非常谢谢你们对我这么好。然后我会很幸福，然后会常常回来看你们，所以不用担心。结婚以后，多多包容我的姐姐。